天气热，多吃酸，解暑开胃，酸爽可口的洛神玫瑰冻，吸一口瞬间就降温了。六个乌梅，六朵洛神花，六个红枣，配两朵墨红玫瑰，三片柠檬干或者是新鲜的柠檬，这个搭配呢，清热开胃还很解暑。根据个人的口味呢，适当再添加点冰糖。乌梅、洛神、红枣、冰糖先入锅，加一升的水煮个30分钟，然后再加入玫瑰和柠檬片煮1到2分钟，你可以直接放凉了喝，口感呢有点像酸梅汤，夏天犯困或者是没胃口的时候开胃又醒神哦。我呢就喜欢把这些食材捞出来，趁茶汤还热的时候加入白凉粉做成玫瑰洛神冻。如果你也是用这种塑料瓶的话，记得把液体放凉一会儿然后再装瓶哦。凝结之后呢，加入椰汁，然后把它们当作解压的神器疯狂的戳啊戳啊戳，然后就可以刺溜刺溜刺溜的喝啊喝啊喝。天气热呢，总是没有胃口吃饭，还容易上火，来点酸甜可口的玫瑰洛神冻，降降火，开开胃，解解暑哦。